今天到场参加由公益信托族群和谐基金所举办的2013台湾族群关系论文讲座计划的颁奖典礼哈。然后我们今天很开心邀请到我们民间司法改革基金会的董事长，他也是我们族群和谐基金呢第一届的主任委员。好，我们非常欢迎，我们欢迎那个曲海元曲老师来为我们致辞。各位得奖的同学，各位教授，我最喜欢的开幕式是说现在宣布开始就结束了，哎呀，这个走线很轻松啊，也很伟大的，可是好像要受命，受命旁边两个老板的命要来讲几句话。那个张教授他前年迟到，去年迟到，今年又迟到，那个停车不知道去哪里去了。跟你刚刚那个提到说，哎，这个族群和谐基金的历史来源，我们大家不是不知道的，大家不仅讲的，我第一件就讲的，当时有点感触。当年2004年学医学大学的纠纷，连送要求法院重新审理那个电票。电票没有钱，政府说没有钱，出版社没钱，所以有一位企业家叫孙大卫，你们买过金士顿的那个学生给金士顿你做那个电脑的那个周边的产品，尤其是记忆的产品，很大的东西。孙燕是在美国，在台湾人，他说这样，我出1亿来帮忙电票，结果开始大量的律师参与验票这种手续。这个出版人说我们有预备金，我们有预备金，有预备金钱。那虽然已经捐出1亿，所以就委托民间司改会来处理这个事情，就是需要哪一方需要付诉讼费，就由这个基金来付。后来连送那方等于是败诉了，就要付诉讼费，有不少钱，所以由这个基金付了。这基金付了之后，还剩下的钱怎么办？孙燕说我已经捐出去了，所以我说来，我们帮你想办法用到最需要的地方。一个就是族群问题的解决，那时候就没讲族群和谐，叫族群问题的解决啊。族群后来想到用族群和谐这四个字来做一个。这个基金的名字，基金不是基金会啊，就有一笔钱运用，不是成立基金会，所以这笔钱就成立了族群和谐基金。这信托基金当初是由中信局办的，那现在中信局已经归到台银，就是在台银办的。所以有一笔钱，我记得是2000多万，不到3000万，来资助促进族群和谐的一些活动计划等等，所以这个是一个来源。这个我觉得孙燕这样的心很值得敬佩。作为一个读书人也觉得很奇怪哈，他有钱捐1亿，我们就忙了半死啊，忙了7年才把这个事情要做一个结束。也就是真的有钱人啊，他愿意有心出一点钱，人对社会就有很大帮助。就这点来说，我相当肯定孙大卫先生这个捐助。那当然，这个也不只是这个族群基金，同时还另外一个是叫做法治教育，促进法治教育。因为当初选举纠纷等等等等，就不但是族群问题，也是法治问题啊。所以成立法治的一个资助法治的教育方面的事情。那法治教育那钱呢，后来在前年就成立了民间公民与法治教育文化基金会，又成立另外一个基金会，也等于是我们司改会帮忙又成立另外一个基金会呢，更积极推动法治教育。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是更根本的，这法治教育跟族群和谐后面还有更有关系，就是伦理，法的伦理，法治的伦理。所以有一笔钱就是
翻译最重要的法律伦理的书籍，我们已经出了一些书了，所以有些人出一亿啊，不带一亿啊，2000多万去付那个选举的诉讼费，剩下大概7000-8000万吧，就可以做那么多事情。我想诸位也受到一些怎么讲，对诸位有些帮助。那现在回过头来说，族群问题到底是不是问题？族群是不是在台湾现阶段还是有一些冲突，而要我们来推动和谐？那这个问题呢，值得大家思考。我粗略看了一下今年大家写的论文，得奖的论文，可以看得出来，大体上看出来，大概8篇左右，有5篇是关于原住民的，关于原住民的。前面讲的族群冲突，好像没有讲到族群冲突，对吧？前面讲到要族群要和谐，也没有讲到族群的和谐，而讲到一些原住民面临的种种问题。所以，族群和谐的基础不是怎么样表面上去促进和谐，促进和谐这么有意思，是要真正促进台湾境内的所有民族、所有族群的平等。而这平等不是企图是平等，说每一个都一样，每一个都没那一人一票，没一人一票怎么平等？啊，你原住民还是输掉了，你这个数还是少了，对吧？那一人一票不是真的平等，那是最起码，它是真正的平等。真正的平等，大家都看，今天我因为你讲的多了，所以随便举例，那个得奖的著作来看就很清楚了，对吧？说这里讲到说跨越藩篱，对不对？跨越藩篱有一个篱在那个地方，对不对？藩篱我成为我们，对不对？那个是那个对手的认同。那我还有第三个讲根基，我们为什么需要钱？那问题是为什么你没有钱？对不对？我需要钱是因为没有钱嘛，对不对？那是资本主义化的过程，对吧？然后还有下面这个台湾都市原住民边缘化下的抵抗，为什么抵抗？不是不和谐，是不平等，对不对？为什么抵抗？所以原住民被边缘化，原被谁边缘化？当时优势民族，你优势民族把你挤到边上去，不是你自己到边上去吧？优势民族有资本主义等等问题，还有像这个公民新闻令原住民传播权利的实践，这什么意思？很简单，这个郭雅婷一定说权力还不够，对不对？哪位是郭雅婷？郭雅婷在哪里？哦 ，OK， 我只点了一个名就不在啊。他就叫权力，对不对？表示没有权力，他要争取一些权力了，从这门论述。下面更不得了，他语言权。源泉也是问题，不是问题。所以这种种，就是光是我们这一节得奖的每一篇著作，除了那外省人那一篇以外，都是有关的，都是有关主体的。来自于是原住民这个族群本身没有获得平等的待遇，平等的机会。所以我们最关键的问题，我们社会学最关心的问题，就是平等，怎么样促进族群之间真正的互动，这才是很关键。所以诸位的研究可能有大概，我猜我从这里去推测，下面就是这个方面的效益。所以族群的和谐本身不是问题，这是表象。真正平等以后才有和谐，没有平等就没有和谐。所以这个呢是我们借助机会跟大家来共享。其次，在台湾整个社会的社会政治的发展过程里面，确实有族群问题。族群问题不是不存在，族群问题在过去，我想讲，在过去，一场选举，族群问题就爆发出来，而彼此都在说，你挑起族群冲突，你挑。
挑起族群什么撕裂族群，都指着对方，那其实都有怪，说别人的人都有事，都有问题，尤其政治人物说别人怎么样怎么样，或者他都有问题，有的是多，有的少。所以国民党最喜欢指责民进党的撕裂族群，因为民进党是台湾的不同党，实际上也不尽然是这样子。所以在1990年一直到2000年，从2000年中期，甚至到2004年第四选举，族群撕裂的问题。我最近在这两天在整理我自己过去写的专栏啊，因为过去。本人还是也不少专栏，所以把报上的专栏整理一下，整理一下就发现，在1992年，我就会写专栏说，哎，要促进族群的和谐，要减少族群的冲突啊，选举的时候不要挑起族群的冲突等等，一直写到1998年还在讲这样的话。可是2000年以后，我很少讲这样的话，因为我觉得，即便是到2004年，都不是族群的冲突，都不是政治上的冲突，都不是族群的冲突。所以在表象上好像是族群的冲突，实际上可能已经没有了。这个是我的这种感觉。所以我还是回过头来说，我们需要的是族群的平等，不要去争取表象的。和谐，和谐往往是不实在的。最大的讽刺就是中国大陆，中国这几年特别强调和谐，社会和谐，社会和谐，那本身的社会不和谐，对不对？我就一定要强调和谐，和谐。我们不要，我觉得台湾现在已经超越族群不和谐的，就族群冲突的状况。所以大体上，我们应该努力去追求我们族群的平等，从制度上，从这个社会各个层面去追寻族群的平等。也许我多说了一些话。在这个族群和谐基金运作做公益信托运作的7年当中，那有很多的老师跟我们这样一路一路走过来。那这一次我要特别介绍我们这次的评审团的主委啊，我们也请他来告诉我们他这样做有没有很辛苦。我们欢迎王辅昌王老师，他也是中央研究院社会研究所。掌声没有很大声呢。曲老师，有那个小娟，还有各位得奖人，我想首先要恭喜今年获奖的8位同学，能够得到评审委员的一致肯定。那我个人在我们这个研究奖已经有4年的这个历史。那在过去4年当中，我非常有幸能够参与这个奖项的评审过程。那过去这2-3年更接受委托，帮忙协调这项重要的工作。那我想在这个工作上面，我除了有机会比一般大众跟相关的研究者更早接触到各位的论文之外，其实我也有机会看到担任评审的诸多学界的同仁对于各位论文的评价、赞赏还有肯定。所以当基金会的主委张茂贵教授邀请我就评审的过程跟大家做一些分享的时候，我非常高兴，也除了能够当面向各位得奖人表示祝贺之外，也能够稍微有机会谈一下我的观察跟一些心得。那我想那个刚刚曲老师也提到，如果跟过去几届相比，可能大家都注意到今年获奖的8篇论文当中有6篇是探讨台湾原住民的主权课题。那这个比例比起往年来讲，往年这个比例都已经相当高，但是今年是我想是最高的。今年8篇论文除了6篇原住民的议题之外，有一篇探讨外省怀旧电视剧，另外有一篇是讨论19世纪西方的旅人怎么样看待台湾的课题。我觉得这个比例跟他这样子的一个呈现哈，事实上是非常值得一提的。因为原住民的研究课题过去常常被认为是台湾旧有的族群研究课题之一，除了这个族群那个原住民跟汉人之间的议题之外，还有本省外省跟闽客，这都是旧的族群问题。那相对于新移民女性的
议题常常被当作是一个比较新的族群议题，所以过去原住民的这个课题常常被认为是比较传统的课题之一。可是在这次的得奖论文当中，我们却发现各位的那个研究课题都会注意到一些比较新兴的现象，特别是台湾政府在成立原住民委员会和台湾的原住民运动已经得到国家体制部分的回应之后所衍生出来的一些新兴的课题。那这些课题可能包括原住民大量进入都市地区定居之后，虽然还是有很多可能是住在都市边缘的地区他们所产生的问题，以及原住民运动获得部分的这个媒体使用权所衍生出来的课题，还有原乡部落在文化复振的运动的冲击底下所产生的部落主义，或者是这些社会变迁跟发展对于原住民传统社会组织的影响，以及怎么样重新去思考原住民部落在资本主义化的过程当中所受到的影响，以及这些影响对于原住民社会的冲击，还有他们所产生的行动或者是反抗等等。那我想这些新的研究课题的讨论，他们大概就指出了不断在流动跟变化的族群关系、族群界限还有族群互动的模式，以及这里面所产生的问题跟值得去探究的现象。那这些都是当代台湾社会所出现的新的族群问题的面貌，以及新的族群的问题。那我想同样的，这次获奖的外省怀旧剧的文化政治，以及对十九世纪台湾跟西方接触过程当中的一个重新探讨，也都开展了这些新的研究问题，那我们都觉得这是非常令人耳目一新的一个转变。那除了这个除了第一项这个特色之外，其实还有一个第二个特色，可能是各位比较不知道的转变，就是在今年的评审过程当中，每一篇投稿的论文我们都邀请了两位学者来担任初审的委员，而且这个初审委员的名单是完全没有重复的。那各位可能不晓得这个特色有什么重要性，因为相对于过去我们能够找来帮忙评审的委员相当有限，所以每一个找到的委员大概都得同时评审两篇或三篇。那今年我们能够这么奢侈的大概动用了三十几位的学者帮我们做初审委员，其实一方面反映了台湾从事族群研究的相关研究的学者人数一直在增加，但是另外一方面我们也发现这些新生代的学者，就是新加入的这些学者，他们对于族群问题课题的这个研究也在领域上也比以往来的宽广，包括法律、传播跟教育的很多学者都能够帮忙我们当评审委员，而这些委员在评审过程当中所提出的新的观察或者是评价这些论文的角度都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收获。那我想这个跟过去族群研究通常是被人类学、社会学或政治学的研究生作为主要的研究那个人力的状况大不相同，那我觉得这是非常令人欣喜的一个发展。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觉得第三项很值得提出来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观察是，这次获奖的论文有不少是由具有原住民背景的研究者所完成。我刚刚算了一下，那个用原住民传统语言的作者大概就有四位。那这个是过去我们在评审委员一直很期待的一个状况。那在这一两年来，我们觉得这个状况已经有非常令人振奋的进展。那我们也相信，因为具有原住民背景的研究者的加入，这项进展未来对于台湾族群研究跟台湾族群关系的发展都一定会产生重要的冲击，因为这些从切身的这个课题衍生出来的这个对行动上的一个关怀跟注意以及这样衍生出来的研究大概都会受到很大的一个冲击。那当然最后我们也期待说，未来台湾社会能够有更多新移民女性的背景跟渊源的研究者
能够投入台湾族群关系的研究，更加丰富这个研究领域。以上是我就在这几年参加这个评审的过程当中几点观察跟心得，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谢谢大家，也恭喜各位。我今天来其实不是因为是族群基金的委员，而是因为今天有两个指导学生得奖。那我要讲一下这个我获知他们得奖的过程，其实蛮好笑的。我是其实他们两个申请的时候我写了推荐信，但是我就忘了这件事情了。然后是前几天工作人员打电话给我说，夏老师你有两位学生得奖，你要不要来参加颁奖典礼，我才熊熊想起来这件事情哦。那这个故事告诉大家说，我们这个评审真的是非常的公正无私，我完全没有作为一个委员完全没有进入这个评审的过程这样子。那所以也很荣幸有机会来今天的颁奖典礼。那刚才工作人希望我再讲一下，我去年参加颁奖典礼是以委员的身份来参加，然后那时候那个张茂贵老师希望我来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行动研究或者是实践研究的一些基本的想法，因为我自己从事研究以来一直是走这个这样子的方式哈。那今天我也看了一下我们几个得奖的作品，很多都有点点这样子的味道，例如说到部落实践工作，然后他把这个部落构作做一些整理啊。那我想行动或者是实践呢，很多不明就里的人会以为反正做就对了，就是冲撞，然后常常被当成是一群没有太深思熟虑，然后就是有一股热情去做事情的人啊。但是我要说，真正的实践它不可能是没有思考的，它也必须要一直的结合它最立即的研究。那这个研究到底要做什么？就是说我们的手脚跟我们的头脑如何的能够可以并用，我觉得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在做事情的时候会陷入一种事物主义，就是说反正做就对了啊。然后别人的提醒的思考都会觉得说，你们就只是会讲，要不然你下来做做看嘛。我们经常听到一种批评是这个样子的。那其实这样子的立即的反应，情绪反应，对于实践工作一点帮助都没有，只会让我们变得越来越狭隘，越来越自我的保护，没有办法看到更大的视野。那这个恰恰好是有一种研究视野，它能够协助我们实践工作的一个很重要的切入点。那我一直觉得研究几个大的方向，第一个我们要先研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那个现象到底是什么。刚刚徐老师开始讲了，我就讲非常的重要，就是说我们常常讲族群和谐啊，其实和谐不和谐根本就不是问题，重要的是平不平等。那到底平不平等的现实状况是什么？不是我们说了就算，不是说我们原住民感觉被你们汉人欺负了就算了，好，而是你要经过很扎实的论证基础去说明这个现实是什么。那为什么这叫做不平等？好，那很多事情的说明必须要有，一定要有经验的资料。那经验资料掌握我觉得很重要。刚刚那个徐老师在说平等跟和谐关系的时候，我非常有感触哦。最近这几年台湾一直强调我们是多元文化，然后族群共融啊，有的没的，对不对？好，你看听到办这样子的祭典，那样子的庆祝，好，东南亚文化呀、啊，要这些东南亚移民穿着他们的国服啦，表演啦，泼水节啦，吃泰国菜啦，越南菜啦等等，好像我们很和谐了。但是这个和谐的表象就在今年又被打破，彻底的打破，就是我们的广大性的渔船事件。这是一个悲剧，可是这个更大的悲剧不止于这个渔民被这个很没有法律的这个菲律宾的这个 Coast Guard 杀死，而在于后续我们的反应却是无法分清楚一个国家的执政者他们执法的人的犯的错，为什么是我们台湾的在地的菲律宾的劳工跟移民要承受这样子的攻击？这么简单一个逻辑却无法说清楚。我自己以及我们相关团体不断地被这个网络攻击，然后说要去告我们，告我啦，要来杀我啊等等的这些东西，我觉得恰恰好反映了真实，戳破我们的族群和谐多元化的假象。而这些需要我不断地在记录跟分析才能看得清楚现实是什么。
那接下来我们要分析的是什么？我们必须要分析为什么。那这个为什么，我觉得很太多时候我们会是用一种套套逻辑，因为你歧视所以你歧视，因为你歧视所以有不平等，可是你没有办法解释为什么会歧视。 OK， 那这个我觉得这个分析为什么，我们如何有一个历史的轴线去看到问题，好，然后怎么样做一个比较的观点，这只有台湾这个样子吗，会让我们更看得清楚为什么。那接下来还有一个更重要的问题，因为我们谈到实践，我们是希望可以改变这个历史发展的轨迹，所以我们需要做一点事情。那如何做，那个号，那个方法，我觉得是研究必须要处理的。那这一次我们有看到几篇论文在处理，就是说我们如何做部落的工作啊。那我觉得这个是在实践工作里面非常重要的。那就是我们怎么去了解现实的问题是什么，为什么发生这个问题，以及如何解决问题，我想是研究跟实践可以结合的三大的重要的要素。那我刚刚略微看过我们的几篇得奖论文的摘要，都或多或少有一点这样子的这个角度进去哈。那我觉得很高兴看到我们年轻一代的这个研究者有这样子的视角，而不是只是关在书房里面去思考问题。我们有很多问题是很具有这个现实的意义的，可是同时我们又有一种历史的反思跟比较的角度。再一次在这边谢谢大家有这个机会让我这边多说两句。另外更重要的是恭喜各位得奖人，谢谢。